大家好，我是 Ikimi，也可以叫我安安。那今天这个是我的算是第一部影片，要来跟各位分享有关于蛮多人都会有的一个小小的困扰。然后我在这个困扰当中，我所经历的一切，还有我的解决过程。那这个困扰呢，其实就是很简单的两个字。打呼，我的打呼其实是非常非常的夸张的，甚至影响到了我可能在平常工作的时候，白天的时候，因为不好的睡眠品质，其实我们会希望它就是说，在时间里面它都是好的。当然，打呼这件事情，很有可能你如果说再更严重一点点的话，你甚至可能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那在这个部分呢，爱爱也有去寻求了专业的医师去做了检测。那详尽的结果呢，我们就期待先在这边先这样子。好，嗨，那这个段落呢，我就是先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如果说你有轻度的打呼，然后但是有一些东西你可以去试着去阻止，就是说对于减少打呼这件事情，我觉得是说我尝试过，效果呢。当然，坦白说，没有那么的好，但是我尝试过。maybe 如果说你也觉得适合你的话，那我也推荐给你。在这边呢，首先，我的第一个东西是这个它是一个 Axin 的，就是纯贴，然后它其实很简单，它就是拿出来，然后呢，在你睡觉的时候呢，因为我们打呼其实就是头会这样子往下，对不对？然后头往下的时候，因为我们这边没有什么力气，是我们舌头往下陷，然后堵住我们的呼吸道，造成了这个我们在呼吸的时候可能会有打呼这样子。那这个时候通常我们都是嘴巴开开的。所以呢，春天就把我们嘴巴合起来，那这样子就会有一个力量，让你的舌头不会整个，就是例如说你舌头可能这样子，它不会整个这样子下去，而是它就会稳稳的贴着。对，然后另外一个也是我用过的，就是类似像这样子的一个颈套，它顾名思义，因为我们其实在睡觉的时候，就是把你的下巴抬高，的确就是有助于让你的呼吸道畅通，然后就可以让你这个就是其实它的功能也有点像，它就是变成是说你可能就套在这边，然后就相反就是说你好像就是被有点类似，对，就把它弄着，弄着之后呢，你就是自然而然的就把它弄起来，对，然后一样也是抬高呼吸道，对，然后第三个也是蛮多人使用的，很多人把这个东西它当做是一个美额头带，那它的原理也是一样，它其实是一个就是说类似像这样子，就把你的下巴，然后从上面这样子绑住，然后让你的嘴巴合起来，这样子同样就都不会打呼了。那因为 Ikimi 呢实在是打呼非常非常非常的严重，所以呢基本上我就是睡觉的时候，就是这些东西们。这些东西，这倒是东西，喂，对，就是这些东西基本上 Ikimi 是全上的，所以给你们看一下，说上后的结果。那在 Ikimi 试过了这么多的东西之后呢，因为还是没有办法去有效的治疗打鼾，所以呢，Ikimi 就跑到了马街去挂一个胸腔内科的诊，然后并且安排了睡眠检测。那睡眠检测可以看看这些照片。好，那这些照片呢，其实你们就可以看得到说，它其实在我检测的一个过程当中，就是在你睡眠的时候，就真的让你去看说你是不是真的有睡眠呼吸中止症这样子的一个病例。那我在上个礼拜就已经会去看报告。那看报告之后呢，其实医师倒是说我的可能是当天的睡眠状况还不错，那所以说其实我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一个晚上大概只有那个晚上发出的就是频率倒是1-2次而已。然后呢，但是医师他就说，但是你打呼真的很大声，你都一直在打呼。好，然后他也有跟我说了，就是根治打呼最有效的方法，也是在医学上面常常会用到的方法，就是戴呼吸器。真的没骗你们，就是戴呼吸器，所谓的正压呼吸器，它有一点类似，就是说它把东西，它就是在你睡觉的时候，它强迫性的把气体压力灌到你的鼻腔，从鼻腔里面进去，或者说口腔里面进去，然后呢，去强迫你把呼吸道打开，然后呢，以此来减少打呼，甚至是让打呼更，但是因为这个东西必须就是说，你如果要做的话，就是它会让你试戴。那今天呢，我要来因为正压呼吸器可能蛮多，就是都有打呼的病友们，通常都已经有做过蛮多的介绍了。那 Ikimi 在这边呢，就是说我是使用了一个我们目前在临床上面，我可能也比较少打听到的。然后我也是因缘际会之下，然后用到这样的一个产品。然后我真心的觉得它是一个就是非常的好用。没有金主爸爸，没有金主爸爸，那个钱是我自己的，对，所以就是这个东西真的很好用。然后呢，我就是想说，因为它好用的点在哪里？那为什么我会喜欢？对，那所以在这边就是把它介绍一下给各位。如果说你跟我一样，就是想要根治打呼的话，真的可以试试看，真的，对，好。Hello，那现在我们就进入了我们这一次影片，其实最主要就是要来跟大家介绍这一个所谓的负压呼吸器。喂，不好意思，我刚刚是什么口音？负压就是正负的负。
负压。所谓负压是什么概念呢？就是简单的讲，就是抽真空的概念。对，那这一个呼吸器，它其实是怎么样的一个设计的话，我们等一下会请就是有专业的工程师来为我们解说。然后呢，再加上那在这边的话，ai就是分享给你们我怎么弄。那首先，它是长这样子，可以看得清楚吗？对。对，这是它的主机，然后呢，它这边有一个吸头，然后呢，它充电的话是用 USB 充电，对，然后它有一个医疗用的 USB，对，就是充电其实还蛮快的。然后它这边它其实是由这个主机跟上面这一个算是除异槽，然后呢，它把两个就是 combine 在一起，对，集合在一起，然后就这样子，它就是这样子小小的一台，对，它差不多就是以前可能2个行动电源的大小。大概可以这么说吗？还是要说什么大小呢？就是它其实真的还蛮轻薄的，而且它怎么说？它真的使用上面非常的方便。它的原理其实就很简单，它就是我今天带了这个呼吸器，然后呢，这个一定是带到嘴巴里面去的。那带了呼吸器的时候，它利用负压的原理，然后把你的口腔里面的舌头就是把它吸住之后呢，让它固定在上颚，从而减轻甚至是完全让你就是完全没有打呼，除非你的呼吸器可能一开始有掉落，或者是说你可能没有正确的使用的方法。那这一家呢，它是由那个工研院，然后他们去研发，顺便去寄转出去，然后说它的一个算是一项我觉得是在一项算是治打呼的蛮特别的一个新技术。那当然很多人就会说，可能我可以去做正压呼吸器，那或者是说还有另外一种就是去定做一个特别的牙套，然后去让自己的呼吸可以就是打呼可以根治，然后可以呼吸得更为顺畅。但是呢，因为这一家我是觉得说，它非常的符合一件事情，它非常轻，这里轻薄短小，而且它就是可以带着你随时随地你要出去露营，你不用怕说什么我可能一个大的呼吸器这么大，然后我要背着走，不用，对它的那个它就只占了一个心里的小小的角落。那在这边的话，其实我就跟各位分享一下，对它其实有一个真正的名称，对它的名称是。INAP， 然后呢，我都会叫它 INAP， 因为 take a nap 就是小睡一下。那 I 那刚好就是for I， 不是没有啊，单纯就只是不是 for I 就是 for 大家，对，那它就是 INAP。对，那我是这样子。那这一台 iNap 的主机要怎么用呢？好，那我现在就要来介绍喽。那先等我一下哦。噔噔，有看清楚吗？对，好，它这个是可拆卸的。对，然后这一个它其实是算是耗材之一。对，那这个部分呢，就是说什么是耗材，什么不是耗材的话，我就会跟各位说，原则上这个以上的东西，接下来的东西基本上它都是耗材。对，但是它所谓是耗材，是说它有可能就是会随着时间，就是说减短它的使用寿命，这样可能会有坏掉或者怎样，或者你觉得可能 maybe 你觉得已经用太久了，你想换了，你一样可以换，它就是一个耗材，就这样子一个东西。好，那我现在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呢，iNap 它的使用的方式，还有就是我自己使用的心得。首先呢，当然每一家的那个呼吸器或者是定做的什么东西，它其实都会有时间让你去试戴。iNap 他们家也是不例外的，会让我带回家，就是免费试戴了1个月的时间。那这1个月的时间，它也就是比较正常规格，然后给我他们的主机，然后这样子。而且它这台的话，它是可以有 app， 然后可以去云端上面去监控，就是说，它到底就多少的，例如说你可能要付，就是说你的负压到底要多负才能够吸得住。那像我的话，其实就是一般而已，我没有调到很负这样子。对，然后现在来跟各位说一下哈，首先我会先这样子拿出我们主机，当然要先确认好，就是说主机它是充满电的。那以ai的个性的话，因为其实我大概是2、3天左右，我就会帮它充一次电。对，它其实还蛮省电，因为它其实就是你如果已经在嘴巴在一个真空的状态下，它其实只要保持住那个状态，除非你就真的一直翻来翻去，它就会一直好，就重新破真空，那你还要再重新把它抽回来，对，那可能会比较耗电。但是因为ai在睡觉的时候其实还蛮乖的，对，而且睡得也还蛮熟的，对。然后这个好，请跟各位怎么样去说明怎么样使用哦，没有读稿机真的是累人。好，首先呢，我先把它先盖起来。然后呢，再来就是说，它里面会有一个，因为它是一个除异槽，其实你原则上来讲的话，它这里面这个东西它是防水的，对。但是我们还是会有这样子，它还是有提供这样子的一个小套件，它就是有点类似，就是它里面是就可以把它撕开，那它外面是一层就是塑胶类的东西，它可以阻隔，然后同时呢，它里面它是有点类似像是可吸水式的那个棉花吗？也不太像，就是它是一个它可以吸就是说可以充分的把你的就是吸水性很强的一个材质，因为毕竟它是进到我们嘴巴当中去抽真空，所以说我们分泌的口水、分泌的唾液难免一定会到这个机器里面。那我们这个时候呢，我们就用这样子一个，然后呢，我们就把它塞进去。好，塞进去之后呢，它这一个就把它合起来，等我一下，把它组合起来。对，它就是有点类似像这样子一个插槽，然后这样子把它放进去，然后好，有听到一个咔的声音，对，再给你们听，这样是没有的，然后这样是有的，
这样子它里面就是真空的一个状态。那至于我们呢，要就是说基本上，如果你已经使用习惯的话，其实是不太需要辅助的。但是你如果第一次使用 iNap，因为它毕竟是在嘴巴里面，所以你可能自然而然的你在睡觉的途中你会不小心把它吐掉，然后吐掉的话，其实它是会没有作用的。对，所以说呢，如果就是说类似你可以一开始可以利用类似像这种唇贴，去把它固定住贴在两边，或者是说就像我一样，我是使用口罩。对，就去把它剪开，然后呢，去这样固定住。好，那示范一次，就是说我会先把我的口罩先做一个就是剪开的一个动作，然后呢，在这边就是就是看一下对照一下自己的位置，然后我会把 iNap 的这一端，它的抽气端塞进去，然后连接到这一个管子这边，然后一定就是确认把它压紧，压紧就好。对，这样子就。这样子，它就是整个让你的打呼从本来的70-80%、40-50%，直接掉到0%，甚至是对，几乎是0%。对，我就是只要没有，就是只要它没有脱落的话，基本上我就没有打呼的声音了，真的很神奇。Hello，那大家好。那如果说现在有关于这台 iNap 的功能，那我们请到了我们专业的eTree的工程师 Kevin 凯，对他来帮我们做一个比较详尽的介绍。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时间交给他。Hello，大家好，我是 Kevin，然后本身在新竹当工程师，然后因为我女朋友 Kimi 长期有打呼的问题，然后会影响到就是我的睡眠，还有甚至是她的睡眠。那就是经过我网络上不断的去搜寻之后，就发现有这个很好用的东西，叫做 iNap。就是这个吸舌器呢，它有6个孔洞，那它可以6个孔洞是在哪边？在这里。take 一下，对，它其实不仅仅就是旁边这个它凹凸的地方，它就是孔洞的位置。对，就是它可以让你的舌头跟上颚的位置呈现一个真空的状态，让你的舌头稳定，不要下滑。那它这个真空的压力呢，最多可以到负90个大气压，负90个毫米汞柱。90个大气压是？不是，就是它自己里面显示的。对，那一般而言的话，像我一开始使用，其实我还没有用到。我是大概50毫米汞柱吧，对，就其实可以吸得住了。对，那想要请教一下 Kevin，为什么就是说，因为其实我知道说你收集了非常非常多的资料，到最后为什么是会选择说 iNap 这一个机器，然后我们就是说去做选择让我来做使用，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契机？因为就是蛮多人在网络上说，就是阳压的话，就是他们会受不了。那其实可能10个人使用，大概有4到5个人会就是觉得不习惯，然后就不再继续使用了。对，那而且它气体是一个，就是会侵入你的肺部，然后实现一个阳压，然后迫使你的肺部张开，那就是频率不对的人，他会觉得很不舒服。你所谓的不好意思打岔，你所谓的频率是指说我们人体的呼吸频率跟它那个一般的正压呼吸器，就所谓有压呼吸器的呼吸频率，它是不符合的话，就可能会产生一个冲突的状况，进而导致呼吸不顺这样。对，就是你在睡眠检测中心的时候，就是睡眠检测师会帮你调整阳压呼吸器嘛，会根据你的就是呼吸的频率去调整你的阳压呼吸机，然后让你达到很好，就是很恰合的一个状态。那像这个负压呼吸器就不需要，它只是把你的舌头固定住，然后不要下陷打到你的呼吸道而已。OK， 那它的好处就是说，你以后出去旅行就不用带那么大一台的阳压呼吸器出去旅行，你只要这样一台小小的，那就可以就是跟着你到搭飞机或者是火车或者是旅馆，就是这样携带都很方便。可是这样子的这一台的话，它其实价格来说，会不会是让大家难以负担的，还是说其实是还好？其实它价格跟阳压呼吸器差不多，大概也都是可以透露吗？这个我不确定，我们就说吧。反正因为我也有说过，其实它这一台坦白说不贵，真的不贵。对，然后就是一般而言，像我小资的话，我一个月薪水其实是说大概就是分期的话，其实是可以分得完的。对，它其实是有个分期的状况，就是它有分期服务，而且就是它也有包含，就是说它直接是有一些正压呼吸器，它是说可能给你 maybe 1个礼拜的试戴，那还有一些但有一些甚至是说做矫形正牙套之类的。但是我觉得这个它直接给我1个月的试用，我觉得很棒，很优秀。好。那 iNap 这个仪器还蛮贴心的，他们有写一个 app 可以跟用蓝牙跟你的手机做一个云端的互联。那这个是 iNap 它本身的一个界面。那在这边在跑的是它的一个压力值。那你 Kimi 现在把这个呼吸器把它带上看看。好。对。那我们就是可以看到就是我们这是可以看到就是它的压力呢就是达到了50毫米汞柱就停了。那这个 app 呢很贴心，还可以帮我们设计负压力的大小。那这边有一个调压设定的画面，
那它最高可以调到-90毫米汞柱，那最低可以调到20。那看就是受试者他想要调到哪个压力值。所以负90会很痛吗？不会哦，那50的还好。好，那基本上这是 iNap 的一个使用界面。好，以上就是我们针对 iNap 我们正在使用的一个状况，然后由我们 Kevin， 然后之后来替我就是跟大家说明，然后并且也把一个手机的画面给各位看。那现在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就是我先说，一定要说这一篇不是业配，没有金主爸爸，对，所以说如果陈真就是金主爸爸好吗？没有。对，就是一个我们使用了这样子的一个医疗器材，那我的所见所闻是这样子，就对我们的生活改善蛮大的。对，就是因为我的就是说我打雷声是会波及到他的对，他听到我的打雷声，他是整个是崩溃，常常半夜2、3点被他吵起来。对，然后我的脸就被贴满那个胶带，对，我会把他嘴巴整个封住。对，就很好笑，那个画面其实很滑稽，但是所幸因为我们遇见 iNap， 然后呢也有去做这样子的一个检测，然后呢有做试戴，当然呢就是说每个人适合的那个吸力不同，当然不一定说调越大吸力越大就越好，最主要就是说它其实是能够符合你觉得说舒适的状况之下是 OK 的，而且其实你们也就是说也不要太着急，因为它其实它有把它的压力给分散，然后再加上说你们一开始有听到就是说机器在运转的一个低频的声音，那是因为它要抽真空，可是你有没有发现它一旦就是你就定位它抽真空，因为口腔就只有那么一小小的位置，所以抽真空很快，它一旦抽了它就 hold 住在那边，对，所以就在那个时间其实完全就是没有声音的，除非你就是例如说可能呼吸器不小心翻身然后掉了，还要再重新抽真空回去。那我也有说过，就是说在这个情况之下，你想要把它就是说我会习惯性用一个口罩戴着，就是说为了防止就是我可能翻身然后就呼吸器掉了，因为口罩还至少会把我 hold 住这样子。对，那以上就是我们2个人算是就是谢谢 Kevin， 然后帮我找了这样子的一个东西，利他也利我，对，那就是让大家就是都很 happy。那我们也真的是诚挚推荐给大家，因为在一个就是说，当然 maybe你可以多一项，就是说多一个选择去治疗你的打呼，对，因为如果说打呼虽然说对个人的睡眠没有影响，可是打呼所造成的后续的后果可能会有影响，但是对于他人的睡眠是最大的影响，是最极端的，对不对？对不对？对，好，那就是真的就是因为很少真的有负压呼吸器这样子的一个东西，所以我们就决定说就拍这样子的一个影片。那如果说就是因为我们是第一次拍影片，所以说可能很多地方还没有说很足，那也就请各位多多包涵。多包涵。好，19，我是 Ikimi， 好，我是 Kevin。好，那我们如果下次有题材或是有金主爸爸想找我们的话，就请跟我们底下联络好吗？我们底下好像放很多 information 的，对不对？好，那就先这样子啦，好，皆さん拜拜。